喂，等一下，怎么了，姐姐？我在上网课呢。嗯，想我啊？姐姐不是在工作吗？那还想我？姐姐是不是现在在休息啊？然后就给我打电话啊？姐姐啊，姐姐，现在是上午哎。嗯，今天怎么感觉和以前不太一样啊？因为平时姐姐都是下班的时候才给我打的呀，然后今天这样子啊。嗯，那也就是说，姐姐现在不太忙才打给我。这样，我不介意啊，我不介意啊。对啊，我在听课啊。姐姐陪我上完课吗？嗯，才刚刚开始没多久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姐姐，姐姐，你怎么突然这样子？姐姐，你在公司这样说话，你这样，你这样手还被发现了怎么办啊？没怎么办？坏蛋姐姐。嗯嗯不要说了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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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姐姐，求求你了，求求姐姐了，不要姐姐坏话，让姐姐乖乖的，求求你了，就乖乖的姐姐，好不好？嗯，那答应我，姐姐要在公司也乖乖的，姐姐，你说，要是姐姐是我的上司，嗯，姐姐怎么这么坏啊？姐姐，你真的好坏好坏，姐姐，姐姐就是个大坏蛋，嗯，姐姐，正经一点，我跟你说，要是我这一口没有学懂，姐姐就要负责教我，不然姐姐总是动我一些歪脑筋，欺负我，所以姐姐要好好的补偿我，嗯嗯，我记得上次来姐姐公司实习的时候，人家还说姐姐有多优秀，真的呀，嗯，那时候我还假装不认识姐姐，但是听人家在茶水间就是这么说姐姐的，说姐姐好优秀，好优秀，嗯，姐姐问我有什么想法，我想我要和姐姐一起变优秀，然后变成和姐姐一样棒的人，但是呢，也要变成和姐姐一样坏的人，不然总不能让姐姐一直欺负我，嗯。
姐姐，姐姐要是欺负惯了，那就不知道我有多能欺负姐姐了。嗯，欺负姐姐，要把大坏蛋姐姐变成乖乖的姐姐。嗯嗯，姐姐想下班来找我，那嗯，下午下完课了，姐姐来接我吧。嗯，要带上什么都可以呀、你随便带一点吧，都可以。晚上吃什么？姐姐来安排吧。嗯，今天都让姐姐做主，好不好，姐姐？嗯，姐姐啊，嗯嗯啊，点到为止，只要亲亲。嗯，姐姐今天看上去像一只大老虎，可是姐姐现在嘴上说的很虎。姐姐下班了，我得要看看姐姐到底有多虎。姐姐，